你不要走太前面，也不要走太后面，要不然你到时候路都不知道，迷路又那两个什么玩意，注意一下。对，中间又 fly 一下，中间传送队友，中间传送队友，传送队友，中间传送队友，妈的，中间传送队友，指挥要记了，一会儿给你们上观察，给你们，一会儿给你们上观察，刚来不要。刚来咋了？刚来我现在不能给你讲那么多东西，没时间给你们讲那么长的东西了。刚来只能来刚，一会儿来 B 点和 C 点，中间也要走一下，中间也要走一下。对着那个跳板拉满，然后跳一下，然后就不要动主刀剑了，不要贴大门，大门你上去之后会被夹死，大门会夹死人，大门会夹死人，没招到一个地方。注意一下，这开机怎么掉这么多？不知道啊，我在下面战斗，直接进来，直接进来，来 A 点中间。我操！那我不能说进来一个新人我就每局都开机甲，不能这样。来 A 点这边守，不要回区去那么多人触发了。来 A 点这边守，前面的我看一下什么名字啊？是什么成分？怎么这么多人啊？回来防刷不行吗？三个。哎呀！成分也太差了，感觉。直接走，直接走，跟着指挥。不会跳的跟着指挥，会跳的你跟着前面。前面的帮我转的，后面。前面的帮我转的，后面的赶紧过来。OK。直接走，直接走，直接去切。然后老司机去看一下侧路，侧路可能会来。来 B 点防守，不要滑刀了。然后看指挥画线，梯子超过指挥画线的时候就可以跳了。侧路来了。车来了，没事，守住就行，守住就行，守住就行，很好守，很好守的。不要前面不要压死，一会儿就撤了，可以走了，可以走了。上面的帮我们扔兵，上面上去的时候帮我们扔兵，帮我扔密接人，扔密接人。OK， 直接走，直接走，看谁的划线。来 C 点防守，来 C 点防守，不要那么多去出发的了。行，这局人不够，不要那么多去出发了。我再去看一下一会儿谁去出发。OK， 这么多人就够了，压住，你换那个布，到时候撤退的时候换冲锋枪就行了，到时候撤退的时候换冲锋枪。注意一下那些连掉最欢的， yes. 把那个连掉最欢的打掉，最欢的就行了。Yes. 打连掉最欢的，怎么感觉还有点压不住了？打连掉最欢的，不要超过主流画线，不要超过主流画线，连掉最欢的可能会那什么。你会触发的去触发，你不会触发的话，可能会给家人开侧路的。这边这个箱子不要打，没事，能开的是吧？直接跟指挥，直接跟指挥撤退都没，撤退都没。哦。跟指挥划线，跟指挥划线，跟着指挥划线。面对僵尸一直右拐，然后如果是直接回头的话，就直接一直左拐就行了。注意一下，走了，赶快走，赶快走。追尾了，不要被追尾了。前面没有僵尸传送，没事。前面僵尸没有僵尸传送，没事。但是你必须要快一点，你必须要快一点。你不快的话，到时候你可能大门都进不去，可能直接把你就是那啥了，直接被追了，追尾了就。可以，其实可以踢点半雷的这里，没必要，都是穿透，穿透打。哦。救的是后面的人。25。啊。你在这切，这切的好像像地标箭。别真补了，左边这两个人。OK。15。OK。不。怎么这么喜欢提前按呢？十，到时间的啊！咱们前面的往后撤撤，往前面的往后撤撤，咱们其实可以贴门走了，其实。哎，有人不是 special 可以直接走啊，不要贴大门，贴大门后，大门宇宙号宇宙后面加。I fucking do it, bro。注意一下，下面开直接走，前面压着死了，不要再压着死。还是一样的，萌新先去跳，老司机先去转一会儿。萌新先去跳第一个扇子，老司机跳第二个。老司机多手5秒，我说一下。哎，注意一下，老司机可以跳了。注意一下，这边僵尸店跳得很欢，开点枪，帮我们开点枪。This music works。出去跳完了，就直接卖了。This is gotta be the。注意一下。The buns。This is gonna be the fun. 这个小黄色，你可以让你们接回来看一下。大伙帮他开着枪，开着枪。I fucking knew it, bro. 直接跳上来。你不会跳的，赶紧跳上来。等我。没事，咱们加个6次就行。Okay,
不要切大门，不要切那个大手，切大手可能会死，切这边可能会死。对，这边那个绿色的按跳了之后，哎，那走了，走了是还行。不要管他，直接走，直接走，直接连跳，大油要上来了，来一球，不要死断了，被大油冲了就直接那啥了，左右两边的土方可能会来僵尸，僵尸你去那啥，有点冰，有点冰，他别人让他飞降了，僵尸可能会飞降，直接左右两边开枪，中间不要管了，用户，哎呀，注意一下，极限，我感觉有点，直接跟紫薇来还是一样的，你不要专心跑在前面，一会儿这边 EA 这边是路，你看着两个大门距离那边你说就多远就行，到时候别忘对啥，到时候出发你就是故意去取行的，不要大熊前面的就开开炮，后面没有出炮了，你别让大熊碰到你，大熊碰到你会被啥，土方会让你去难受的，不要碰大熊，不要碰大熊，大熊会把你捞出健康湖，还差几个，我可以消失了。打中间的，赶紧打，咱们尽量秒。一会儿那边是路，但是不要贴那个厨房，厨房好，那个风扇过来之后就直接那啥。赶紧快点打，炮台，对着中间的打，炮台。差一炮。Oh, leaving already.差一炮呀！我比咱送的话，兄弟。好，撤了。是。咱下地区后面，这下地区后面无限传送了。前面的炮台你他妈打一下呀！前面你他妈打那么多，讲谁是坏炮台？你前面那么多兵，你他妈你不接触吗？去打炮台，打一下，直接爆炸了！来 ，BC 点，来 BC 点。几点赶紧进去，两边都是取人，两边都是取人，老子一个人过来看紫薇这边位置，看来紫薇这边走，全拿那个布，全拿那个布，还没触发呢，全拿那个布，要一直拿触发，一直开触发，注意一下，你的守住，咱们五秒的时候起冲锋枪，不要卖人，你这拼得好吗？怎么又转回来一个呀？I'll be back. 往后撤撤吧，摩尼那边的往后撤撤。老师一个连着多走一会儿。起冲锋枪直接上那个滑的，然后跳一下跳，一跳它会加速的，不要动方向键，不要动方向键。这是一个追尾路。跳。隔断，不要管了，这是子弹的飞远，不要管了。直接下来之后上大桥防守，开点枪，这边兵力也不低。大家怎么在最后面那边？注意一下，开好枪，不要僵尸过来了，咱们后面还要守五秒。那个到底结束之后，咱们还要守个五秒十秒的样子。大宅口，你要走点就拿那个布点那个燃料瓶，不走。中间的那个大桥还没过来呢，咱们走大桥，走右边的那个黑鬼，冰呀黑鬼，直接走，前面的帮我扔点冰。哎我去，帮我扔点冰，前面的。让你扔冰，你不听话。
不要在聚光外面，因为我前面下来，都可以赢了。他怎么死的？赢了。